如果有一天我走了，你会像马达那样找我吗？会啊。会一直找吗？会。会一直找到死吗？会。夜上海，夜上海。几年前我认识一个女孩，一直就没回来。我一直在找她。我是你要找的女的吗？我要是说我现在不干了，你呀，少说废话。你是不是挺喜欢他的？